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工业诊疗室，我是工厂医生卢玉。CD， 你看一下我们的背景不太一样哦，今天主角也不一样。今天阿成没有来，那我们今天要做什么事呢？很多人会问我啊，转型怎么办呢？二代怎么接班啊？今天跟你访问到的就是我们的成通有限的二代。那我们来跟他聊聊，那也是林先生，跟我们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 ，OK。那我想要问你一下，我怎样回来这边接班啊？前面历经的一些波折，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其实也是从一开始到最基层的，从现场的作业员开始，一直到目前已经是进行到资材的部分这样子。我记得当时候林董跟我说的时候是，他有问你愿不愿意接班这件事，然后你跟他说你愿意。对，这个其实是蛮久以前的事情。你怎么会愿意？因为有很多人是不愿意。因为当时的心境是。当时的心境其实是，我觉得那时候也是没有想的太多啦，只记得当时年纪小。对，然后也家人有给个方向，所以我们就是继续走，把这条路走，对，越走越顺。而且我记得当时你开始愿意接班的是在旧厂嘛，哈，对，是在旧厂那边你就已经回来在做那个帮忙了，就像你说你是从那个底层，就是生产线作业员这边一路做上去。那我印象中那时候你们 ERP 还没有上线。就是有买，但是一直没有上线，还没有实际去运作好它，所以从那个时间点看到那些问题是到现在其实就一直在做问题的解决，这样，然后让这些系统可以一直全面的导入，因为公司越来越有规模之后，那这个势必一定是要跟着推进的东西。所以你是有理解到，公司如果要前进，这种资讯化系统是一个必要的一个武器。这个一定是接下来的趋势啦。那后面大家应该也是在用资讯战的方式在运作这些工厂管理啦。那你在推进这个医化的过程当中，有没有遇到一些困难？一定是很多的啦，因为主要人的部分，从没有做这件事情到做这些事情的时候，这些人的接受度是怎么样？这样子，这个其实很大的问题啦。你都怎么跟他们沟通？当然一开始是带着他们做，我们自己先理解，然后下去做。我该怎么做？我们先一步一步来教这些人要怎么运作它。那实际我觉得还是下面员工的接受度啊，就是实际执行者的接受度。但有时候对他们来说，在执行这些事情的时候，一定是很冲突的啦。因为毕竟他是主要是做生产的工作，那这些工作其实对他来说是多余出来的。那这时候就是要做一些取舍，以不造成他们的负担，然后又可以做到我们要的资讯为主来运作这些事情。我觉得这样可能执行这些事情的上面可能会更加容易一点。那如果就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如果遇到了一些困难或者是瓶颈的时候，你会去找什么样的资源来协助你？比如说医化这件事，或者是跟人的沟通这些。这一些东西其实我们会找我们的协力合作厂商，比如说像医卫，就是我们的合作厂商之一。那他也给我们一些资讯上的很多的建议或者是看法。对。好，就是你们新厂这边整体上的环境都会比较。我觉得很好，不太像一般的那个加工厂。为什么会设计成这个样子的原因是，主要也是因为公司毕竟也是有规模到了，那这些客人来，我们可能会直接面对到一些比较成品端的客户的时候，那他们对这些周遭的环境跟员工的照顾上这些，他们可能会比较看重。那对我们员工自己来说，有这样的环境，让大家工作起来是舒适性也会比较高一点。那这样大家来工作的时候，我觉得也是工作就算没做好，至少带着快乐的心情来上班，大家也会比较好一些。有真的是就是像我们很多工厂它实在是有够 local。那个我遇过的连中午吃饭的时候啊，就是便当可以没有位置坐，就拿着就是这样站着吃。然后包括他可能要休息睡觉，有没有？就是口卡出来的口卡的困，就真的就在地上睡觉。这个时候就会觉得感受上。如果有个地方可以，假设就是它可以让我坐下来吃饭，舒服的吃饭，这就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概念。像现在在讲所谓的 ESG 啊，很多人以为那个很大，这件事很大，其实没有哦。那个 S 讲的是社会责任、员工福利。所以如果有一个餐厅可以让员工坐下来好好吃饭，可是像夏天很热的时候。我这康会辛苦的，但我在吃饭的时候是舒服的，这个就是对员工的一个福利的一个照顾，或者是环境整体上的一个那个表现上面，也是对员工的一个福利。那我刚才看那个有个吸烟区，说应该公司这边应该是比如说10点3点也是个休息时间嘛，
对，我们会有固定的时间给员工抽烟这样。对啊，有时候这也是重要的事情。虽然我们不鼓励哈，但是如果因为我们毕竟是比较靠欧趣啦。师傅上有时候会需要舒压一下，可能会对要有一个专门的地方让他们可以做这件事，这也是一个员工上面的福利，很棒。那不知道这个丽颖这边，你会对于2代准备接班的这些的人，会有什么样子的一些建议吗？我觉得毕竟还是很多事情需要亲力亲为下去了解这所有公司的大小事情，我觉得如果这个基本上能掌握，我觉得应该是差不多能处理接下来的。你也会建议他们从底层开始摸索起吗？基本上这样会比较好啦，因为你比较能贴近底层的人的想法，对啊，在管理他们上面，或者是跟着他们一起带着他们公司可以成长起来，我觉得对自己会有很大的帮助。好像感受上是因为你从底层做起，你比较能够贴近他们，其实他们遇到的困难点是什么？这是我的想法啦。对，理解是，所以像有时候我们会很担心，就是比如说2代就海外回来，就放在一个高高的位置，比方说特助，然后就是不食人间烟火这样，那他就很难理解说为什么现场做这件事情会做不好，为什么会有困难的那个状态。另外一个问题请教我有听过很多的2代，他会说他回来接班的时候，老陈不愿意配合这件事，或者是老陈会跟他讲我以前都按呢做以前就这样啊，你现在回来改变这些，他会不太愿意配合。你这里会遇到这样的问题吗？这个一定多多少少都会遇到了。那我觉得这个问题也是回归到上的回答，就是一些公司比较资深的员工的时候，我觉得也是用同样的方式来处理这些事情。那我觉得很多事情都是讲一个合理性啊，就是说今天我们做这些事情，一定它会有一个既定的动作或者是标准。那今天如果这些老员工他没有可能以前就有时代可能是用旧的方式在运作它，那现在公司的规模渐渐成长之后，那公司每个阶段需要的东西都不一样。那我们需要跟这些以前的资深员工沟通的是，我们接下来大家想要做的，让这些比较资深的员工可以跟着公司一起成长起来。所以我理解上就是说，因为你回来接班的时候，一个是你有意愿要接班，那不管是任何的状态下，反正你回来接班之后，你先做一件事，从底层开始去学习，透过底层的学习，你可以理解这些伙伴们他们在想什么。因此，当你到一个开始要做一些变革，或者是稍微一些改革，或者是导入某一些就算是资讯系统、异化系统或者是智慧化的东西，就会先跟这些伙伴们，不管是新的旧的，会先进行一个沟通，得到一个共识之后，觉得可行，大家都觉得可以，至少多数决啦哈。当然有可能不可能一件事情每个人都说 OK， 但是可能多数决的状态之下，我们就来推进它。那在这个过程，你会透过一些回馈再来做这个修正，所以这也是你们就是在陈同我这一路看从以前没有数位化，慢慢数位化、资讯化到智慧化这个过程的一个成功的关键。对，而且我发现我每次来，最近好几次来，我都没有看到林董的，所以他真的就是不在里面。对，他其实业务也比较多一些。就负责去认识老朋友、新朋友，然后social一下。所以现在全场这里面就是由你去负责还得家的进度就对了。对。好，太棒了。我们今天为大家访问到一个接班很成功的企业，也希望各位有接班问题困扰的人呢，可以持续不断的前进。当然，如果你们真的想要再更认识我们丽颖怎么做好这件事情呢，我们也欢迎底下留言联系，我会帮你们对接起来哦。我们下次见，拜拜。